不是每个天使都长有翅膀，不是每段旅程都适合飞翔，不是每次相遇都只是偶然，总有些人在你生命留下温暖。当人潮渐渐消散，谁陪你度过心慌？那些关怀鼓励，一辈子陪伴。每颗心都该注满纯真、善良和勇敢。我们都是别人的天使，用爱播种希望。喜乐无常，内心却感动满满。爱能照亮那些孤单的心房，有种力量能传递千千万万。每个人都是天使，让这世界找不到忧伤。在我说依依之前，有件事我想让你知道。我的医药报告出来了，我患上了乳癌。Sorry 啊，迟到了。Hello。吴总生病，我们带他去看医生。你是什么时候知道得了癌症？为什么现在告诉我们了？我是不想让你们担心。你现在可以选择，我是不会怪你的。黄一强先生，你是否愿意与王若君小姐结为夫妻？我愿意。王若君小姐，你是否愿意与黄一强先生结为夫妻？对不起，我不愿意。如果我们现在注册结婚，等于是让你娶一个负担回家。我不想成为你的累赘。说什么话呢？之前我中风，是你无微不至的照顾我、鼓励我。现在你生病了，换我来照顾你，也是很应该的。我是希望把我病医好之后，才成为黄太太。我会尊重你的决定。我只是想让你知道，无论如何，不管什么情况之下，我都会守在你身边，照顾你一辈子。有你这句话就够了。你打算瞒我们一辈子？说了又怎么样？多一个人知道，你多一份担心。你当我是什么人？我是你姐，你家人，难道就不能跟你一起分担吗？我们是你最亲的人，你生病不让我们关心你，如果你有什么事情的话，你要我们怎么原谅我们自己？你这样，你不是伟大，你是自私。我还不是绝症，只要及时治疗，康复的几率是很高的。
是我，你要勇敢的面对，接受治疗。我们会陪着你的。万一我有什么事的话，妈就交给你了。你休想！妈是我们2个的，你不要以生病做借口，你要赶快把自己治好，跟我一起孝顺妈。不能让妈白发人送黑发人。姐别这样，别让妈听见了。我只有你这个妹妹，你不能丢下我。老天对你太不公平了，为什么要这样子来折磨你？没事的。你今天不是应该拿 MC 在家里休息的吗？我很清楚自己的身体状况，我还可以工作，还可以照顾病人。还有呢，千万不要叫我休息，这些台词都是我在说的。听到别人跟我说，还挺别扭的。大姐，你不要逞强了好吗？这不是逞强，这是自强。不把自己当成病人，才是正确的心态。说的也是，但是如果你需要什么帮忙呢，一定要告诉我们，我们一定会帮你的。有，就是呢，不要把我病情告诉其他同事。我想来上班的时候，大家是对着我笑，不是哭丧着脸。OK？ 好啊，可以。那什么时候动手术 Dr. Lau 再帮我安排时间。你是说癌症中心的 Dr. CP Lau 啊？怎么你认识他？没有啦，只是听说过他的名字。你快点请假去动手术，不要再拖延了。放心吧，我真的没事。这里交给你了，我去看个病人。如果你想找人倾谈，可以打这个癌症援助热线。热线呢是由专业的护士辅导员接听，所有的谈话内容都会受到保密。他们呢为来电者提供所有癌症的资料，比如如何应付治疗后的副作用。癌症病患者也可以通过这个热线连接到新加坡其他保健、福利，还有癌症支援服务。如果您是新加坡国立癌症中心的病人，你也可以到假发库去借假发，这项服务是免费的。为什么别人做化疗都不需要住院？因为你高烧不退啊，有细菌感染。我很辛苦，我一直想吐。我知道，医生已经开了止吐药给你，待会护士会拿给你的。我不想做化疗了，可以吗？不做化疗，你的病怎么会好呢？你一定要坚持下去的。医好了又有什么用？我活着都没有什么意义。当然有意义啊，活着就是为了爱你和关心你的人。我现在还有什么留恋？我儿子都已经死了，与其在这里活受罪，还花钱接受治疗，我倒不如早一点下去陪他。别这么说，还有高先生呢，哪能忍心让高先生一个人孤零零在世界上？自从天祥死了之后，他每天都酗酒，他连得势都不嫁，就跟活死人一样。你们应该互相的扶持，而不是自暴自弃。天祥不想看到你们这个样子的。我真的很想念天祥，我很想念我们一家3口以前的日子。玫瑰，玫瑰！哎，要不是邻居告诉我你进了医院，我还不知道你来这了，怎么了？我食物中毒了。你看，整天顾着吃，是不是吃出病来了？高先生啊，高太太经验，你应该多关心她。我不关心，那我来看谁啊？哎，几时出院了？哎，住院要钱的。钱方面我会负责，你不用担心，你走吧。有什么事你们好好商量。啊，我走，我走，我又不是傻子站着给你骂。真的是。高先生，高先生，我别说我老婆的事，我不想听，我也不想知道啊！以后医院也不要打电话给我。高先生，他不是食物中毒，那是什么病啊？基于保护病人的隐私，我不方便向你透露。什么病啊？神秘兮兮的。如果你真想知道，你亲自问他吧，他一定会跟你说。病人生病，家人关心很重要的。
高太太现在真的很需要你的支持和鼓励。女人真麻烦，再说吧。啊，高先生，有空吗？聊聊。美食跟快乐呢，是要跟好朋友分享的。那痛苦跟忧伤啊，是要分担的。我知道，不管是谁知道患癌，一开始总是难以接受，这是一个必经的过程。不过，这个过程呢，必须缩短，不能延迟治疗。我知道啊，可是他很容易。对别人来说，或许是很困难。不过你在医院工作那么久，心理素质应该比一般人来得强。我讲个故事给你听啊。有2个人呢，就去医院看病，一个得了感冒，一个得了癌症。可是那天啊，那个菜鸟医生啊，把他们2个的检验结果呢给混淆了。而最终呢，那个得感冒的人呢，就获得了患癌的结果，而患癌的那个呢，就得到了感冒的结果。后来呀，结果患感冒的因为恐惧而死，得癌症的知道自己没事，最后竟然医好了。既然你都知道这个故事，你应该知道，对患癌的人来说，心态是很重要的。都说是故事嘛。一个人遭受到创伤，他会进入5个阶段。第一呢，就是否认，接着就会产生愤怒，后来就是彷徨，之后就会沮丧，那最后呢，才是接受。你现在已经到了什么阶段？应该是接受的阶段了。接受？你在骗谁呀？我看到现在啊，你根本还没有接受自己患癌的事实。我已经问过 Dr. Lau 了，他说你根本没有再去找他。你在调查我，这是我的私事。大姐，你是个医护人员，你应该知道，抗癌呢就好像是跟时间赛跑，你多拖1天呢，就是多1份的危险。你为什么不要开始治疗？那我问你啊，你什么时候要去找医生呢？你以为你不说话，我就会罢休吗？反正面包你也没有胃口吃，我们现在去找Dr. Lau。走。你不要管我了。这些年我是看走了眼，就是了。每次你是怎么跟那些病人讲的啊？一定要有勇气战胜病魔。当事情发生在你自己身上的时候，你选择什么？逃避啊，等死啊！谢耀宗，你凭什么说我啊？就凭我跟你多年的交情啊！难道我不配吗？是我承认自己没有用，我说一套做一套，我窝囊我怕死，你满意了吧？大姐，你为什么要说这样的话？我认识的你不是这个样子的。2年前啊，我被人家捅了一刀，生死关头，你进来 ICU 的时候，你跟我说了什么？你都忘了吗？我的朋友也没有几个，好的，只有你一个。只有你可以接受我的斤斤计较，我的吝啬，把我所有的缺点都看成是优点。你还真的觉得我的鸡蛋糕很好吃？我知道，你是我最要好的朋友，但是你不是我，你不会明白我的感受的。谁说我不明白呀？你不想动手术，你不想切除你的胸部，对不对？大姐，这只是外在的，重要的是你的健康、你的性命，好不好？我不想动手术，我不想做化疗，因为我太明白那个过程。我不想经历那个过程，你让我顺其自然，不可以吗？什么顺其自然啊？这不就等于等死吗？
我求你好不好？你就当做自己不知道这件事情，不要再管我了，可以吗？可以，除非待会儿我突然间跌倒死掉了。大姐，我知道抗癌的整个过程真的很难受。 不过，既然你遇上了，你还可以怎么办？你就勇敢的去面对，好不好？这段日子辛苦你了。一旦动了手术，做了化疗。 我就会跟现在不一样了。命最重要，在我眼里、心里，你永远都是那么美丽、高贵、优雅。我不知道手术后我的反应会是什么样，我怕会吓到你。放心，不会的。 你是我最爱的女人，既然我已经选择了跟你共度一生，我就会好好的照顾你，无怨无悔。在这一刻，我只有一个感觉，那就是死而无憾。 不要怕，我会在这里等你。你们都先回去吧。手术后，我再向人通知你们。那个人呢，就是我。今天我值夜班。放心吧，我会看着妈的。别担心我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安心做手术。 只是个小手术，没事的。安静，你放心，当时在动手术的是这里最有经验的医生，手术一定会成功的。还是会安慰你过得不错。 道听途说，也不愿亲手戳破。那么伤过，怎么重新来过？只能告诉自己，我们都没错。1、2、3，跳！啊耶！好，拜拜。哎呦，拜托啦，这个不错，只是4岁半而已，你教他什么爵士武功也没有用的啦。谁说没有用？哦，哎呀，来，准备好，1、2、3，打呀！妈妈救我 OK， 妈帮你报仇啊。 是你先惹他的啊！我跟你说啊，千万不要让我在孩子的面前丢脸。不是，啊，我一定要保持我做爸爸的尊严啊！我有什么好处啊？请你看电影。哦 ，OK。不错，跟你说。 爸爸不是乱盖的哈！You love me
哎 ，Fred， 不是讲好的吗？啊，干嘛？你要我去住医院啊？啊，上一次的那个还不够啊 Hello friend， 剧情要有转折才好看吗？让你反败为胜，听我的啊，闪，闪，这不啊？大汉，哇！哦，这个，哦，哎呦！哦，不错，乖，来站这里，妈妈。那不错，听好啊，这妈妈呢是永远大不赢爸爸的。没事吧？你这不是白问吗？哎呦！啊，你不用看了啦，戏票在这里，来，前面转左上扶梯就可以开戏了啊。怎么只有一张啊？为什么啊？因为啊，我现在才知道，原来啊，一张戏票要12块钱，我哪里会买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看电影，我去那个图书馆看书。你是要我一个人看？干嘛不可以一个人看啊？我是因为从来没有跟你一起看电影，才会想要来看电影的嘛。我去多买一张票。你说的啊？你买了票在这里等我，不要耍花样啊！最好还是不要叫他，搞不好要多买一张戏票。不错的，妈妈，我突然有事哦，不能陪你看电影了。记得接孩子回家啊 ，Love Love。上场啦，怎么样？戏好看吗？哎呀，你走那么快干嘛啊？我又不是故意要放你的飞机的，我真是有急事吗 ？OK， 什么急事啊？如果你不给我一个好理由，你就死定了。好，刚才呢，我去买戏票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什么？我看到想要拐骗不错的那个坏人，那个怪叔叔。然后呢？我就奋不顾身把他给抓住，送他去警察局 ，Hero。哎，忘了告诉你，昨天警方已经打电话给我了。说他们已经抓到那个怪叔叔，所以你刚才看到的那个怪叔叔，知道是哪一个怪叔叔啊？哎，这很奇怪啊！警察打电话给你，没有打给我。当然嘛，你比较漂亮嘛，对不对？他们就是心痛那戏票的钱，还故意编一大堆废话给我听。你不要这样讲，你。这样就想和解，那不是太便宜你了？我吼了老半天呐，念完了3本书啊，终于啊搞定了你儿子啊，你就好了，洗干净，喷香香，准备睡觉了。你不要讲啦，我自己哦跟自己讲话都不好玩的。Friend， 你还在生气啊？不要讲啦，反正看电影是你要看的嘛。那看电影的时候，你看你自己的，我看我自己的，我们都没有机会讲话的。那不像打球啊、打麻将啊，至少我们还有机会沟通。
睡觉也不用2个人一起睡。他不明白，有些事情真的是不知道比较好。以前都是我推着病人来这里的，真没想到，今天我却以病人身份出现在这里。别这么说嘛，我们做律师的也有可能有一天成为被告。不好笑。为什么需要验血？医生必须确保病人红白血球数目正常，身体没有什么大碍，而且需要在手术后3个星期才可以进行化疗。3个星期我都嫌快了，我是担心你的身体还没复原呢。大可放心，我已经复原了，要不然医生怎么会让我进行化疗呢？Sister Wong，你怎么会在这？我也跟你一样是来做化疗的。怎么会呢？我患上了乳癌。这怎么可能？护士也是会生病的。Sister Wong， 你好。哎，你好，Judy。会不会很紧张？不会。在我们开始之前，你有什么东西想问我的吗？没有，其实我很清楚整个程序。那好 ，Dr. 肖和我会一起负责你的 treatment。虽然你很清楚整个程序，但是我还是要跟你解释一下，请跟我来好吗？好。我先跟你注射生理盐水。整个化疗过程需要多久？大概2到4个小时。这么久啊？药水需要通过血管壁扩散到全身。你有事的话，你先走吧，不用等我了。朱迪是肿瘤科的 APN， 有他在，你大可放心。没关系，反正今天事务所没有什么要紧的事，我可以用手机处理业务。大姐啊，怎么样啊？没有想象中糟。人家说呢，第一次没有什么副作用，不过接着下来呀，就很难讲了喽。你看你这张嘴啊，为什么要吓唬我？不是来安慰我的吗？我是实话实说，我要你有心理准备嘛，对不对？哇，真的假的？有这样累没？睡到这样？这段时间他一直在照顾我，难为他啦。3年前呢，他中风了的时候，你还不是一样天天照顾他？我习惯照顾人，不习惯被人照顾。我说好了，有你们来关心我，他就没那么幸运了。高太太啊，怪不得刚才我看到高先生在外面呢，哇，他哭得很惨哎，然后一把鼻涕一把泪，然后我要叫他。OK。来，怎么了？哭了，继续陪伴。有没有纸巾？来，慢慢。没事吧？这个很正常的，不要太紧张。坐着，你不知道为什么会睡着？你不知道为什么？人老就是这个样子的喽。无事的陪伴也是陪伴了。我来癌症中心看个朋友。哎，
我待会再跟你说。先生，你没事吧？你不用怪我。有什么我可以帮到你的吗？你帮不了我。我得了癌症，我真的不是一个好老公。我每天只懂得喝酒，工作也不做，我真的没人见得。你知道吗？我的孩子也是得了癌症失去的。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天这样罚我？姐姐，你说我现在该怎么办？如果你问我的话，我觉得应该多陪陪你老婆啊。没有用吗？我又不是医生，也不是护士，我什么都做不了。但是你能够给她精神上的支柱啊，相信她现在最需要你的。没用的，她每次都骂我，说不了2句就吵架。我不想惹她生气，我不想跟她吵。她现在生病了，病人的情绪很容易受影响的，你就多让她，多包容她。她现在在哪里啊？在楼上做化疗。走，我陪你上去。走啦。老婆，你来干什么啊？你得了癌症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哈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我怎么知道？我跟踪你到这，看见你进了化疗室，我能不知道吗？我告诉你又怎么样？难道你会因为这样来戒酒吗？戒？你不喜欢我喝酒，我一定戒。我今天就戒，马上就戒。我知道你喝酒是因为你要麻醉自己，因为失去天祥，你到现在还没有走出来这个痛。我怎么能够忍心还加重你的苦？我们已经没有天祥了，我不能再失去你。你不要这么残忍好不好？啊！我戒，我一定戒。如果你答应我，你要坚持，好不好？你行的，你可以的，我知道。才多久没打，你的水准掉了？喂，我要上班又上课了，没办法嘛。书读的怎么样？还适应吗？这样哦，我跟你说啊，没有跟世燕读一样的学校，真的一点乐趣都没有啊。叫你去读书，你去泡妞啊？这叫 work-life balance，你懂不懂的？喂 ，work-life balance 是这样解释的吗？学校里面那么多女生，没有一个可以成为你的对象啊。学校里面的女生，我一个都没看上。是你看不上她们，还是她们看不上你啊？哇，你说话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我很差咩？废了喂！Hello， 这么巧啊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哦，朋友家在附近，刚好看你们在打球。哇，所谓千里有缘来相逢哦，我们3个那么有缘分，应该一起吃顿饭啊！家人请客。为什么我请客？你有钱嘛？好啊，就今天啊，相请不如偶遇，刚好我有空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我刚好没空，你们吃得开心点。那我们吃吧。你也不要跟我吃饭啊。我要你等我，换衣服。喂，家人没来，你很失望吗？没有啦，我在想别的东西。不要骗我啦！之前我约你那么多次，你都没答应，今天却答应得那么爽快，是不是因为家人？你想太多了啦！哎呦，
怎么办啊？没关系了，我这里还有一双你穿我的吧。鞋子这么大，我怎么穿？那这里附近啊有一个很厉害的补鞋师傅，我带你去。不要看Mr. Ma的手一直抖啊，他是鞋子的医生，就算你的鞋子得了癌症，他照样可以医好。有那么夸张啊？癌症还医得好？嗯，朋友，真有眼光。是就好啦，他是看不上我的啊。告诉你好，这个人是大好人，经常拿鞋子来给我补，还带人来光顾我这个摊子。好啦，Mr. Ma，不要浪费你的力气了，他是不会喜欢我的。慢慢来吧，我老婆当初也说不喜欢我，到最后呢，不是嫁给我。好了，来多少？我自己还吧，这是我的鞋。聪明，补一双鞋才多少钱？要吗？你买一双新的给他。我买一双新的给你呢。来。好 ，OK， 拜拜。你干嘛？你站起来转过去给我看看。你要看什么啊？你的屁股啦！哎 ，Mr. Ma， 你变态啊！你干嘛要看我屁股啊？真的，你站起来给我看。阿哥，看一下会不会怎样？站起来啦！你就是蒙面侠。现在我可以感觉到你是真心要跟我吃饭的。当然啦，能跟蒙面侠吃饭是我的荣幸。如果我跟你说我不是蒙面侠，你会乐意跟我吃饭吗？不会，开玩笑的啦。对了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明天正式到爱的医院实习了。真的啊？那太好了，我们就可以就可以像现在这样经常吃饭，每天这样子吃衣服都要换新的了，好不好？那也好啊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嘛，就像蒙面侠一样啊。蒙面侠有新旧。对啊，我是第2代，升级版的 Version 2，还有第1代。谁？明天你就知道。正所谓呢，3分医疗，7分护理。这个细节呢是可以决定那个成败的，就跟我们做人的道理呢是一模一样的。那护理呢讲究的呢就是我们团队的那个精神啊。对，病人能够痊愈康复，每一位专业的医护人员都扮演着举足轻重的角色。你们将会学习和参与护士怎么在这一方面如何做出贡献。说得非常好，他呢就是你们今天的 instructor Staff Nurse 李龙华。好，所以现在有什么问题要问我的吗？ Sorry， 我想问一下，我们吃饭的时间是几点到几点？还有没有 tea break？ Seriously？ 我才个 tea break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素丽。你所关注的东西跟其他人所关注的东西非常不一样啊。我觉得吃饭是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病人需要吃饭休息，我们护士也一样。我觉得苏丽说的没错啊，我们要照顾好自己，才可以照顾病人嘛。 没错，没错，都没错啊！我们肯定呢是不会让你们呢饿着肚子的啊，所以呢我就把你们交给我们的 Staff Nurse Lee， 好好的照顾他们了啊。Nice， 大家跟着我来吧。8A 病房是个多学科的病房，所以这里的护士要有一定的灵活性和广泛的护理知识，来应付不同学科的个案。我考你们了。 为了减少医疗错误，给病人吃药要注意5个要点，是哪5个要点？我知道，就是 right patient, right drug, right dose, right road。
还有一个是 right time， 对 right time。 Very good。你看，今天食物怎么样？合不合胃口？好吃啊？哎，你过来，医院食物怎么这么难吃啊？一点味道都没有，是不是想饿死病人啊 ？Sorry， 我也不知道，我去问 staff nurse。问有什么用？拿一份新的给我。Madam Go 啊，你有轻微的糖尿病，所以院方为你准备的都是低钠的膳食，会有一点点清淡。你以为我会相信你咩？哈！我要打电话去报馆投诉，说你们刻薄病人啊！哈！哇 ，Madam Go， 你的手机壳很漂亮哎，你买的啊？不是啊，我儿子买的。手机是他送的？是啊。你儿子真孝顺。是啊，他说这个手机很好用的，可以打 game 的。但是我不知道在哪里嘞。很简单的，我教你啊。你看啊。你去这个 app， 你看这里有这么多 game 可以玩。这么简单的。哎，你这个明星很 cute 的嘞。哎，我儿子啊，33岁还没有结婚，我介绍给你啊，给我你的电话啦。Madam Go 啊，他今天特别忙，他有很多事情要做的。你要介绍儿子的话，介绍给他吧。看什么看？还不拿多一份给我 ？Sorry。哎。我是叫你拿多一份，不是叫你拿走啊。Sorry。这里啊，就是我们的休息室。你们累的时候可以进来喘口气，饿的时候可以进来吃东西。我有点口渴，能不能喝点东西？当然可以啊，冰箱。我跟你们说啊 ，Madam Go 呢是我们这里出了名的 complaint queen。哇，没想到你竟然能够搞定她。我以前当律师的时候遇到了客户更麻烦。真的啊？你要不要跟我说谁是第一代蒙面侠？刚才已经碰过他了。几时？就刚才那个怪怪的 brother 哦。XYZ。我听到我的名字了，继续讨论我吧，当我不在的啊。这里的福利真不错，还有免费的鲜奶喝。No！ 你为什么喝我的奶？哈？你没有告诉他这个 pantry 里面的东西都是有主人的吗？我忘了嘛。忘了嘛。Sorry， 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你就要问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叫做细节啊。有没有看到牛奶上写什么 XYZ is 泻药中泻药中泻药中？啊？通常只会看有没有过期，不会看有没有名字吧？不知者无罪嘛，最多他还你钱就行啦。还钱2块6。我的钱包在老科。没关系。谢谢你。谢什么谢啊？下班后马上还给我。你确定他是第一代蒙面侠？今天是你第一天上班，你不止没有犯错，还帮忙解决了一些难题。哇，适应的不错嘛。我以前可是医院的常客，当然胜任愉快啦。哎，嗨。Hello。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是思燕第一天实习。哦，还顺利吗？还算吧。这个算是一个不错的 instructor。哎呀，你不要这么说嘛，过奖了。哦，对了，反正今天是他的第一天嘛，不如我们就一起吃顿饭，算是欢迎他正式加入我们的大家庭。好啊。今天我约了人。啊。那下次吧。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在成长的过程中，你会不断的遇到一些人，也会不停的和一些人说再见。从相见恨晚，到不如不见。人与人的相遇，出场顺序真的很重要。加上如果时间不对，一辈子可能就这样错过了。这辈子，我好像一直在扮演着配角。不过我相信，只要坚持到底，配角也有出头天，也能当上主角。I feel inside. My poor heart beats in ragtime every time I'm by your side. When you say you love me, as only you can do, I know that I'm just crazy. 你是不是还在生我的气啊？我为什么要生你的气？因为我之前拒绝和你们一起吃饭。我之后也不是也拒绝你一次吗？你知道男人之间最讲义气。哎，不用数啦。哎，
啊！你岳父还拉皮条啊？你为什么要那么大声啊？你要不要一个麦克风啊？发生这样的一个事情啊，我怎么跟不错的妈妈开口呢？你说对不对？我赚的钱呢，全部啊都是血汗钱。难道我赚的不是血汗钱吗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生命是很脆弱的，很多时候说走就走。苏丽她不会走的。苏丽怎么样？时间不多了，赶快进去。